游戏是默契游戏，每个人从数字卡牌里抽取一个数字并保密。每一轮的成员呢，需要根据题目按照事件的程度来形容数字大小，根据形容将数字正确排列出来就成功了。游戏过程中不可以提及或暗示数字，违规两次本轮就作废。我没太懂啊。比如说你拿到了100，我拿到了1，然后你拿到100的，你肯定就要说宇宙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哦，你应该是最大的那个号。我就说沙粒，我拿到1，但这个只是很简单的例子。有俩人懂，然后这俩人帮你们排，试一下吧。来吧，直接来吧，懂了。尽量不作弊，是不是？我会在旁边看着你们的。好啦，大家来依次抽取数字卡牌吧。我们第一题，请用你手中的数字给在场的某位成员，包括自己的某个身体部位打分。可以是美观度，也可以是任何方面的维度。可以说自己吗？也可以说，可以说自己，也可以自嘲。我的身材比例。啊，我的身材比例。特别好啊，那你应该在这儿。那你第一个吧。第一个嘛。啊？是第一个。行，我就到说完了啊。我的比例。一半一半。我觉得我自己有一个最大的缺点，最大的缺点。啊啊？就是不会玩游戏。哦，只要到玩游戏，就跟我那分数差不多，特别特别弱。你本人，我的分数就跟我平时玩游戏的智商是一样的，就是很低，很低。行，待会儿就把你挪到第一个去。那我这么说吧，我觉得我这个数字。我用来形容我起床的这个能力，就是说早起的能力。嗯，你是完全起不了床那种是吧？他怎么来的今天？就是我没有办法快速的，就是说一个闹钟把我叫醒是不可能的。那就很低，好，那我就说一下我的身材吧，因为我身材我满分就是我平时都会喜欢运动，但是呢最近就没有运动了那么多，所以就是身材就没有那么好了，但是还是不错啊。还有我的包括我的身高我也觉得不错，也行，也可以。我小的时候腿上受了很多伤，现在留下一些疤。我觉得我的皮肤完整程度刚及格。犯规了。及格太明显了。及格什么时候变数字了？及格有暗示。我觉得我想给我最近的这个睡眠打这个分数，经常来回飞嘛，经常坐飞机，然后偶尔也睡得不是很充足。反正涛姐先到第一个去做吧，应该。等一下，我觉得姐我们俩有点接近。对，但你的低能比我的还低吗？应该哥先来这边，他应该最猛，他最猛，应该最好。我觉得我应该是第二个。你还在这儿，对，你应该在我这儿。你是这儿，嗯。我的比例就这么确定吗？对啊，你不中等吗？你们聊，你能承受得了你这个吗？能承受啊。我觉得我们俩很相近。有可能。
但我皮肤完整程度刚及格，最近的这个睡眠打这个分数。你在第一，就这么定了。好，那确定了。嗯，确定吗？不是，姐，等一下，姐。我觉得我这个分数不至于再低，这个分数不至于再低。那把涛姐往那送一送哈。不不不，不不不。你感觉涛姐的数字比你的小？不是，我不觉得她比我小，我是觉得我这个没有那么小。啊，我的也没有那么小。所以你俩我的也没有那么小。我 你对这个数字有信心吗？如果你有信心就多大，因为我觉得我这个数字不应该是这里。我的这个智商都已经就只能坐在这儿了。那就这样吧，那就这样吧。是吗？那既然都有这么有信心的话。确定吗？确定。确定。行。真的。确定。嗯、确定。那从 Henry 开始公布。75。72。哎，你也好不到哪儿去哈，你也好，我跟姐一样的，你只是不认字，你不是不会玩。我是64。你65吗？63。哇，我觉得我们两个就是还是有默契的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哇。然后你们猜一下迪哥的那个分数，53，40整，50，哇！涛姐那个五短身材都马上要喷出来了。你自己形容自己，这我怎么形容自己46呢？我55身，我46上面6。恭喜涛姐对自己的判断非常准。哇！小鬼公布一下你的数字吧。34。哦。哎。哦。你34啊。嗯、我19。你看。涛姐真该往前送。我说我这个数字不应该在这儿吗？对。34啊。涛姐真的不会玩游戏，真的。涛姐这个也是游戏。所以很遗憾，本轮挑战失败啊！哎，如果我们两个换一下就对了。对，就差一点。哎呀，这才对啊，这才代表涛姐的这个属实。真的不行。下次这样，直接这样啊！我表达，你们选择。好，好，下一个。好，到我们这儿抽取卡牌。下一题啊，在场的成员的身上你特别想要拥有的特质。拥有的特质就是分数越少就是越不太想拥有，是那意思？就可能也没有那么好这个特质、啊、其实 要就是互相稍微有点攻击才有意思吧。是，那我来吧。哎呦喽，哎呦喽，你先吗？我感觉你好想说，我想要 Harry 哥的，我想要 Harry 哥的中文能力、嗯、，Harry 哥的中文能力。哦。哇，这个攻击哦！哇，我来这吧。哎，我妈妈说我最近一直在进步哦。这个头开得好，攻击得好。我现在在看小鬼，但是没有在看他的脸，在看他的这个叫什么？血管。他想要我的血管。我知道很多女生都喜欢看男生的这个血管，哦，血管很明显。这个血管对我来说很重要，
有多特别想、啊、我很快就会拍一个有拍，然后我需要这个血管，所以其实挺需要的，但是也不是一定要的。一定要的。我知道我想怎么说，我知道这个了。嗯，我想获得涛姐的游戏能力。涛姐的游戏能力。好来吧。哇，那你们俩要聊聊，所以我觉得咱俩这个游戏比较，这个什么意思啊，变成了 Harry 的中文能力 PK 涛姐的游戏能力，谁更差呢？我想告诉你 Harry， 我太想要你的小提琴能力了。哦，他要我的小提琴能力。小提琴能力多么想要呢，我太羡慕了。但是你如果你没有这个能力也 OK 啊。不，如果有的话我觉得我会更好更好更好。但是你跟 Harry 哥很相近啊，因为他们两个重点不是放在对方的这个技能上，想要的东西上，而是想要的程度上，所以你们俩再表达一下。我很想很想要。那你第一个嘛，最后一个嘛，你们选择我表达。不要让他，不要让他选。目前最后一个吧姐，因为他没有那么想要。好，这样对不对？我应该我觉得是对的。目前我觉得这样是对的。先这样先听他们说。我想拥有那个明浩的外貌和年纪。那你这个很想要呀，那你跟涛姐 PK 一下啊。因为对于你来说是不可获得的东西，不可获得的东西。不可逆的哈。对啊，所以你们排一排呢。哎呀，我觉得这比小提琴还难拿到。对，小提琴的话你练个十年它有可能到达 Harry 的程度。我这个需要付出的费用比小提琴还多、那你就比我还要的多。我觉得是啊。你就好好坐在这儿，一定是对的，我觉得。好，你看我也有啊，你看我也有啊。啊？血管啊。哦，你看我现在就有了。哎，对呀、这样打你两下就有了，打你两下就有了。哎，你看来了，全来了。还有，就是医生那个护士这样拍，哎呦，这边都来了，哎，你看这边都来了。哦，你看全部。但是打会痛啊。不会啦，不会啦，这是我的身体啊。其实拍得出来的，哎呀，好难啊，哇，我但是看一下我们有没有你想要的。我想要 Henry 现在此时此刻的这种皮肤状态。哇，那是很想，那也很想要啊。脸上痘也还好吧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好困。但是还好，因为我觉得就我也没那么着急。哎呦，那跟我差不多了。但是是比较想要的。你比 Henry 重，我觉得我应该比你重一点。一个血管，一个皮肤，我觉得咱俩换一下吧。我觉得咱俩换一下。我觉得这个皮肤对你很重要。对，因为他有单独联络我。你告诉他了吗？到底怎么保养吗？他告诉我，他是天生的。小提琴。那我肯定比你重。我觉得我的数字就在这里。明浩，按照你的应该是做第一个。我觉得我是第一个。不，我觉得抛开一切不说啊，我就是我的直觉告诉我，就是我的这个数字应该是在属于这里。如果我的数字在这儿的话，我觉得概率非常的低。相信第一直觉。对，我就是觉得 Henry 哥的中文比涛姐的中这个能游戏能力差。我还以为你要帮我。我就是单纯的就这样一个想法。那你对于你的那个数字你是非常有信心它在这里吗？就是它的可能性很大嘛，但是我觉得我这个是非常大。那你就在这吧。我有那么差吗？没有还好那么差，就是偶尔听不懂，就是基本上都能听懂。好，确定了吗？我确定，我觉得是对的。确定吗？我觉得是对的。我觉得我们这样是对的。我表达他们选择。涛姐本来想坐我这儿被我拒绝了。从迪哥开始吧。我是98哦，我就想说一个不可能的事儿，就很难做到的事儿。姐，我81。你看，如果我们刚刚听姐的话，她会变成第一的。对，还好没有。你比我高啊。我79。吓我一跳，吓我一跳。那绝对没问题，好准，好准。Harry， 我是71。哇。
太厉害了，这个太棒了，这个就是默契，就看最后两位了。哇哇，先公布他的，先公布他的。我是十六，我十八，我十八。其实就在那几分里面，哎，要下班了，要下班了。我的中文，哇，你的中文赢了我的游戏能力。是的，对呀、啊，我又开心了。哎呦，这紧张的我都口渴了，真好喝。好，来，下一道题目是，我觉得一会儿能不能我们盲做一个，如果做对了，你们给我们三颗球。可以啊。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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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下一局下一局，那是下一轮下一轮。好，来吧，展示一下。来，这一轮的题目是，好朋友的什么行为会让你觉得心寒？我请我的好朋友去我家玩，然后他从我家偷走了我的东西，然后我问他说，你是不是偷走我的东西，然后他死不承认，有一天被我发现了证据。真的吗？不是，不是真，当然不是真的了。感觉他是真的，他说的好像经历过了一样。这很有逻辑是吧，很有逻辑是吧。这个其实挺严重的，以朋友的角度来讲的话。我说一个哈，我实在不知道怎么办了。就是我刚铺的那个地毯，我朋友过来吃饼干，咔咔咔咔咔咔的掉，到处都是渣子。我说哎呀，美术一样。天哪，我都不知道我该怎么形容。我的好难啊。对，我们可以坐着对吧，坐着聊一下对吧，我们太积极了，这个比较激动，因为有下班这两个字。 Yes Yes 好，就越来越好，下一位朋友来到我刚铺好的地毯上。纯抄袭是吗？他把拖鞋直接穿到了地毯上，但是我平时都是直接光脚踩地毯，我会觉得说，哎呀，这个有一点不干净，会有一点不开心，不卫生。什么时候开始变成地毯的肮脏程度了？那我的话，我朋友来我家，然后他穿着一双带泥的鞋，然后踩到了我的地毯上，这样是可以的吗？也行。我一开始就觉得，哎呀，我洗一洗就可以了。然后结果，他听完我说完这句话，他又拧了两下。哦。那这样，我的是我朋友有一天到我家，光着脚，踩到我的地毯。而是他是光着脚，但是他的脚呢，有点脏，有一点点脏，就是有看到那个。他抬起来的时候可以看到有一点黑黑的。啊，那你的心情呢？啊，我的心情，因为我本来就脏，我本来就脏，好轻松啊，就没有无所谓。但是呢，我也不喜欢其他人的脏，就是我的脏可以，你的脏就不行。对对，就是这个。对对对 ，OK， 这。我好朋友去我家，然后呢，他把我去国外买来特别喜欢那个花瓶打碎了。但是他很不好意思，希望能买一个还给我。怎么不讲地毯的事儿呢？打碎了花瓶，然后把碎渣扔地毯上。那我们直接排吧。小鬼肯定是最后哈。他偷东西。对。我是非常那个。
他应该比我温柔吧？其实我跟黄子差不多。不，我觉得我可能比你重一点。哦，那你肯定是比我高。我先在这儿。我觉得姐应该在这儿。我在这儿。就这么着吧，就这么着吧，来吧。好呀，那我们从小鬼开始公布吧。我吧，我九十。六十二。啊。六十二，直降。三十二。啊。怎么到这儿就三十二了？一个。我是三十。哦。十七。十七，最后一个是二十五。挑战失败。其实你们两个差不多，就是、没差太多。反正输了吧，没关系，还有机会。好，来吧，来吧，下一个，最后一轮盲猜，来吧，盲猜可不容易，盲猜得三颗。确定啊，非常。哎呦，别走！啊，好，真不能讲话，真不能讲话。那你就那么做，哥，你就那么做，然后让他坐那地方。下来，来了。没事。来，等一下，你有。哎，你看。哎呀。No。你还有空间。来，从小，明浩开始。十二，二十六，七十六。等一下，涛姐，阿姐，我不是说不要听到吗？涛姐都七十六了。对呀、啊，我坐在这好好的，你们都把我们往这赶啊！行，等黄子，九十一，迪哥，九十九，哦。Harry， 如果是一百，你只有是一百才能赶我。我九十九，我都被赶走。他就觉得自己没有空间。你们小看我了。你是。
是，一百，是，一百。